风声》就要上映了。从今天开始，我们将为您独家揭秘《风声》的幕后拍摄花絮。那今天首先来看演员周迅，这次他要在《风声》中挑战难度颇高的摇摆舞。下面我们就一起去片场看看周迅究竟是怎样克服困难变身武林高手的。周迅饰演伪军军机处密电科科员顾小梦，这个美丽而神秘的女孩，在片中周旋于形形色色的人物之间，舞厅也是她常去的地方。为了拍好跳舞的几场戏，周迅很早就开始练习了。以前拍摄《如果爱》的时候，周迅就曾经学习跳舞，她中规中矩的舞姿为电影表演加分不少。但这次演《风声》，周迅要攻克更难学的舞蹈，它是源于外国的摇摆舞，要求舞者不断扭腰摆胯，动作幅度稍微大一点，舞姿就会变成这个样子。失败的次数多了，连舞蹈老师都郁闷了。跳舞需要具备基本功，像周迅这样半路学跳舞更加艰苦了。一转眼已经到了拍摄跳舞戏的这天，那边机器都架好了，这边周迅还在抓紧时间练习。多少天的辛苦练习，可就等此刻一展风姿了。这个舞蹈很好看，可是真的很费力。如果朋友们想要减肥又想优美的话，请去找阿登。你觉得你的舞伴跳得不错了，跳得不错了。得到老师肯定后，周迅已经不满足于一般的舞姿，她还要挑战高难度动作。